Hello， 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修整所的阿修，歡迎來到我的頻道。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們影片，記得先點擊下方訂閱按鈕，再打開旁邊小鈴鐺，這樣每次有新影片，你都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也幫我按個讚，讓 YouTube 知道你喜歡這種類型的內容，謝謝大家。我們現在正式開始，今天我們要來聊一個橫跨9000年的宏大故事，主角是朝鮮半島。我們會從一種你可能沒想過的古老作物小米開始，一路追到影響整個亞洲的季風氣候，來看看古時候的農業、語言跟氣候這三者是怎麼樣像麻花一樣糾纏在一起，塑造出我們今天所認識的韓國。甚至在故事的最後，我們還會解開一個懸在海外小島上非常奇特的生蟲謎團。這就帶出了一個很有意思的切入點。你有沒有想過，你每天講的話、吃的食物，這些最日常不過的事情，它們最深層的源頭，竟然可以一路追溯到9000年前的一場全球氣候變遷。聽起來是不是有點天方夜譚？但它背後的故事，就是我們今天要拆解的核心。好，為了把這個龐大的故事說清楚，我把它拆解成了5個關鍵部分。第一，我們先從大尺度來看，語言和農業是怎樣展開一場史詩級的大遷徙。第二，我們會聚焦在朝鮮半島，看看有哪3波關鍵浪潮徹底改變了這片土地。再來，我們會把鏡頭拉到一個很特別的地方——濟州島的史前世界，去探討當時島上居民一個相當難解的生存謎題。最後，我們會一起揭曉答案，看看風耕土地裡面到底藏着什麼樣的古老智慧。好，那我們就從第一個重點開始。讓我們先把視角拉到最高最遠，來談一個橫跨整個歐亞大陸的巨大語言家族，以及它在9000年前的起源。可以說，這是一切故事的開端。好，我們來深入看一下這個擴散的過程。根據最新的跨領域研究，故事大概是從距今9200年前開始的。當時，在今天中國東北的西遼河流域，有一群人開始種植小米，而他們所說的語言，也就是原始跨歐亞語系的祖先，就在這個時候誕生了。更有趣的是，這個時間點正好跟一次全球氣候突然變冷的大事件重疊，這就很可能變成一股推力，讓他們不得不開始往外移動。你可以想象一棵大樹，它的主幹分叉了，其中一個分支，也就是日語和韓語的共同祖先，就開始往東邊的海岸移動。最後，時間來到大約5500年前，韓語這一支才正式從日語那邊分家，踏上了朝鮮半島。所以你看，這其實是一個由農業技術驅動語言擴散的理論。如果你正在聽，這部分非常值得你筆記。你可能會想，科學家是怎麼證明這個理論的呢？他們找到了一種叫做語言化石的證據。他們發現，在很多今天聽起來完全不相關的語言裡面，一些跟農耕有關的核心詞彙竟然有共同的祖先。你看哦，像是代表田地的原始詞是啪他，代表耕種的原始詞是他基里。這些詞彙就像是刻在語言裡的 DNA， 強烈的暗示着最早講這些話的人就是一群農夫。他們帶着自己的語言和種田的技術一起遷徙，然後把這些概念散播到了亞洲的各個角落。OK， 了解了這個宏觀的背景之後，我們現在把焦點縮小，專門來看朝鮮半島。接下來我們會看到有3波主要的農業浪潮，在不同的時間點一波一波的進入半島，徹底改變了這裡的社會樣貌。這3波浪潮的順序非常關鍵，你聽好哦。第一波大約在5500年前，主教是小米，他跟着第一批講韓語系的農民來到這裡，這是基礎盤。第二波大約在3500年前，稻米才被引進，而且很可能是透過跟當時在山東半島講日語系的人群接觸才傳過來的。然後到了第3波，這就更厲害了，是在大約2700到2300年前，小麥跟大麥竟然是透過一條橫跨整個亞洲大陸，從非常遙遠的西歐亞延伸過來的長途貿易路線，才終於被引進。這3種作物就代表了3個完全不同的時代和文化交流網絡。那麼我們怎麼知道這個順序是對的呢？答案又藏在語言裡面。在韓語中，那些跟小米、穀物還有耕種相關的基本詞彙，都是從最古老的跨歐亞語系繼承下來的。
這是他們原生的農業 DNA。但是用來稱呼稻米的詞，要麼是從一個泛指谷物的舊詞轉用過來，要麼就是從日語系那邊借來的。而大麥這個詞的來源就更遠了，它的詞源甚至可以一路追溯到印歐語系，是一個典型的外來語。這就像我們現在講的咖啡或沙發，你一聽就知道這不是我們本來就有的東西。古代韓語也是一樣的道理，這就非常清楚地描繪出了技術引進的先後順序。好了，到目前為止，我們描繪的都是一個大陸尺度的宏大故事，聽起來邏輯很通順。但接下來，我們要從這個漂亮的理論框架中跳出來，去看一個非常具體，甚至是有點神秘的個案研究——濟州島。你看，大陸上的歷史發展軌跡，從小米到稻米，看起來相當清楚，對吧？但是，就在朝鮮半島的南邊，有一個島嶼，他所講述的故事卻完完全全是另外一個版本。考古學家在這裡挖出來的東西，幾乎挑戰了我們前面建立起來的所有認知。整個案情突然變得不單純了起來。這裡的對比非常強烈。在韓國本土，新石器時代的聚落最典型的特徵就是那種半地下的樹穴式房屋，這很明顯就是準備要長期定居下來了。可是鏡頭一轉，來到史前的濟州島，考古學家完全找不到這種房子的證據。相反地，他們找到的器物分布模式都指向那種臨時搭建在地面上的小屋。這暗示着這裡的居民是流動的，是到處移動的，而且這種非定居的生活方式竟然持續了整整7000年之久。這就引發了另一個思考。當科學家開始分析這些住在海邊的史前濟州人到底都吃些什麼東西的時候，他們發現了一個充滿矛盾的飲食結構，讓整個謎團變得更深了。研究人員去分析他們用過的陶器上面那些看不見的脂肪酸殘留物，結果描繪出了一幅讓人非常驚訝的飲食藍圖。你可以想象一個圓餅圖，最大的一塊，將近一半，50%是來自植物，像是地瓜、芋頭這類的塊莖或是穀物；另外45%是陸地上的動物，比如鹿跟野豬。但最奇怪的地方來了。只剩下區區的5%，你猜是什麼？竟然是海鮮。這對一個海島居民來說，簡直是匪夷所思。他們明明就住在海邊，為什麼幾乎不吃魚呢？想要解開這個謎題，我們就必須要引入一個關鍵的環境因素。答案就在這裡。正是這個因素塑造了島民獨一無二的生活方式，也同時解釋了他們奇特的飲食習慣。答案就在風裡面。濟州島以強風出名，尤其是在西海岸，有記錄到的最大風速達到了每秒60公尺。每秒60公尺是什麼概念？這相當於強烈颱風的等級，是那種連貨櫃都會被吹跑的風速。你想想看，在這種極端的風力之下，想要用那種臨時搭的小屋在海岸邊住一整年，是根本不可能的。特別是在風勢最強的夏天跟冬天。所以，一個更合理的假設就浮現了。想象一下，這些史前的島民其實採行的是一種非常聰明的季節性遷徙策略。他們就像候鳥一樣，只在風勢比較平緩的春天和秋天才會來到沿海地區。他們在這裡做什麼？採集高品質的石頭跟粘土來做工具和陶器，同時打獵、抓鹿跟野豬，也採集植物。等到強風季節一來，他們就移動到內陸或是比較有遮蔽的地方去避難。這個移動模式就完美地解釋了為什麼他們不吃魚，因為在他們待在海邊的季節，那些比較容易捕撈的近海魚類剛好都不在那裡。我們把剛剛講的重點快速整理一下。濟州島民的這種生存策略，我們不應該把它看作是原始或落後。相反的，它其實是一種高度複雜的知識體系，有一個專有名詞叫做傳統生態知識，英文簡稱 TEK。簡單來說，這就是一套跟大自然共存的 SOP， 是好幾代人花了幾千年的時間，用生命經驗累積下來的，關於如何跟特定環境和諧共存的寶貴智慧。
他們不是不懂得定居，而是選擇了最適合那片土地的生活方式。這份研究的主持人之一 Martin Robertzik 教授留下了一段很發人深省的話。他說：“說到底，我們都是混合的，在史前時代根本沒有國界，人們很難接受自己的起源其實是在現代國界之外，但這就是事實。”這段話完美地總結了我們今天分析的核心主題：人類的歷史從來就不是靜態的、孤立的故事，而是一部關於移動、融合與適應的壯闊史詩。總結一下今天的重點，我們從9000年前的中國東北出發，跟着小米農民的腳步，看到了語言和農業如何在朝鮮半島上擴散。我們解析了小米、稻米、大麥這3波浪潮如何塑造了古代韓國的基礎。然後我們透過濟州島這個特別的案例，理解到人類為了適應極端的環境，發展出了多麼驚人的智慧。這最後也留下了一個問題給我們所有人思考：在我們自己的文化當中，有多少成分其實是我們早已遺忘的，為了適應遠古環境而做出的改變呢？今天的內容就到這邊。如果你覺得這集有幫助，記得馬上點讚加訂閱加開啟小鈴鐺。我們正在衝訂閱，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們下次見，拜拜。